在1965年成立的和平德行善团，在创办人过身了后，本地行善团却是分做3团。其中创办人的查某囝所去接手和平德行善团，即阵去互家己地检署指控负责人涉嫌侵占善款。另外一个同款伫家己又原是真出名的嘉义行善团，为着避免挂界误解，下晡也赶紧召开记者会，希望民众就唔通混唔对。 刚好就是都是在嘉义市这样子，可是我们是不同的单位。服务人员甲打电话来讲，给民众解说，讲家己是家己行善团，甲和平地行善团是无共的团体。家己行善团有向政府来立案，募到的捐款使用拢符合政府的规定。觉得我们新的镇，何况我们的小姐办事能力很强，我们都有收据，也有那个公开化。我们嘉义行善团，我们是民国87年。 3月14号，我们就完成了法院的一个登记。那么也经过嘉义市政府的这样主管机关的一个监督。互检调指控涉嫌侵占善款的和平地行善团负责人嘛出声发冤枉，刷来会先暂停所有的款务，静待司法反映的清白。剩的善款嘛继续投入造桥铺路的善事。不过，家己地检署表示，和平地行善团涉嫌几多项罪名。那个根据相关的事证那认定他们几位被告涉嫌这个316条第1项的公益侵占罪，还有342条第1项的背信罪，还有洗钱防治法第14条第1项的洗钱防治罪。 家己地检署表示，和平地行善团不是有立案的社团，每个月大约有200万的会员捐款，因为2002年开始伫网络来款务，累计有9亿外的善款，其中7亿外做私人投资使用。记者林慧婷，家己报道。